老板，快给本女王画一个好看的裙子，晚上我要邀请唐三参加舞会，让那个臭小五自己在家啃萝卜去吧。我说你这个比东东也太异想天开了，每天的就想着约三哥，还要欺负小五妹妹，你太伤大家的心了，我是不会给你画好看裙子的，我就给你留一根画笔，给你画一下，让你约不到三哥。哎呀呀，你看看，画笔都不想给你画，都跑出店外去了。老板给我画一个好看的裙子，晚上有舞会，我想约三哥去参加舞会，我不想让他因为我没有好看的裙子难堪。我说小五呀，好看的裙子我是可以画，但是只有斗罗最漂亮的女孩子我才给她画，你能证明你是斗罗里最漂亮的女孩子吗？那好吧，我试试。你是坠落星河的鲸，你是宇宙的眼睛，你是离岸的风，吹向苍穹的坚定。明知喜欢小五妹妹点这里，这里跟小五交朋友，为小五加油。好吧，我就帮你一次性画个好看的裙子，谢谢老板。小五呀，你不要着急，好看的裙子马上就画好了，晚上一定要和三哥玩得开心。裙子画好了，你快去吧。